快跑！哎 ，Rolly 吃饭了，你干嘛？哎，你看刘佩他有一个新影片，哦，刘佩，就是他朋友在国外的饮料店卖咳嗽药的饮料，咳嗽药饮料，然后还蛮想喝喝看的，可是台湾还没有卖。那台湾没有卖怎么办？你自己去买来做。现在？对，现在，走，立刻，对，出发。 OK。 Taught me even when not around. If there are boundaries, I will try to knock them down. I'm latching on, babe. Now I know what I have found. 你好像在监狱哦。我们回来了，我们把我们的材料也带回来了，川贝枇杷膏跟蜂蜜绿，那我们现在要把它加在一起，做做看我们的咳嗽药蜂蜜绿。所以我们刚才从刘佩的影片看到是这个蜂蜜珍珠绿加进川贝枇杷膏，可是有没有看到这边透明忘记加珍珠了？ No， 我们忘记加珍珠了。人家是专业的，对，我们只是想自己尝试一下，因为外面还没卖嘛，没有人试过的样子。它的比例啊，它的秘方比例我们也不知道。 OK， 我给大家看一下，我觉得超好喝。真的假的啦？有一些饮料店的茶可能会泡得太涩一点，可我觉得它就是除了把茶的涩度全部盖掉以外，它就是整体让饮料变得超好喝，真的假的？超好喝。有没有觉得很顺？哎，真的哎，茶本身有点涩对涩，它加了这个之后，它把整个茶变圆润的，然后凉凉的，不会到很凉，对不对？然后加上这个是冰的饮料，所以它那个有点冰凉冰凉，其实它真的没有到很甜，然后茶香还保留着，蜂蜜的甜味一点点，茶香在鼻子里面透清凉跑对，出来。你知道这就像什么吗？这就像乐团里面的贝斯，贝斯结合了鼓跟吉他，华人世界可能被比较当偏药用，没有想过把它拿来当成饮食娱乐用，没想到这个根本加不起来的东西，竟然这么的合，从来没有人想到过哎，效果这么的好，对，从来没有想到过是因为川贝枇杷膏它应该是要泡热水，对，它应该是要泡热茶，也可能就是热的。我觉得如果这是外面一般餐厅，然后上的饭后饮料，哦，别人会问这是什么，很惊喜，很酷哎。哎，那我们今天这样子算成功吗？超成功的，很好喝哎，出乎意料啊！没想到我们想说试着调调看，我们做都这么好喝了，你们也可以做做看啊。好，那这就是我们今天的影片啦。喜欢的话，记得帮我们按赞、订阅，还有加分享，小铃铛记得打开哦。还有想看到什么题材的影片，也可以在底下留言告诉我们哦。下次见，拜拜。